Baby Tiger， 快来订阅我们吧！真假洒水车。咕噜爷爷，早上好呀！您又在给小花浇水了。没错，这可是我的工作。那您继续忙吧，我要去巡逻了。再见，雷克警长。咕噜爷爷什么时候跑到我的前面了？嘿，咕噜爷爷。咕噜爷爷变得好奇怪呀、怎么回事我的泡泡洒水车太厉害了，这次看你们超级汽车怎么办！雷克警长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请帮我联系呼噜爷爷，让他别再喷泡泡了。开心虎，快看看怎么回事。嗯。哦，怎么有两个呼噜爷爷？你们在叫我吗？看来喷泡泡的洒水车是假的。嗯，要赶紧抓住他。嗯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螺旋洒水车呼噜噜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水花呀花，汽车们转圈圈，一不小心摔一跤。哎呦！别担心，我来了，泡泡都冲干净，哗啦哗啦下雨了。救护车飞呀飞，受伤了别害怕，哇呜哇呜我来了。谢谢你，泡泡车别想跑，开雷达照啊照，一五一五找到了。站住！别跑！加量发射！不好，我的雷达撞坏了。没关系，我来帮忙寻找。我来清理泡泡。飞呀飞，飞呀飞，左转转右看看，泡泡车躲在大树下。嗯，怎么不见了？水车哗啦啦，洒水枪会旋转，挡住所有大炮。泡泡车别想跑，加速度追啊追，瞄准目标抓住你。任务完成。这次先放过你们。既然你这么喜欢喷泡泡，那就去给我们洗车吧。危险的兔子车，兔子车干得好，不愧是我最伟大的发明。去把城市搅乱，让他们看看我有多厉害！哈哈哈哈！雷克警长，站住，不许跑！我命令你马上停下！你严重扰乱交通秩序。讨厌的超级汽车又要坏我好事，哼，想得美！
试试这个。什么？怎么变多了？糟了，这下怎么办啊？呼叫指挥中心！是雷克警长，请问你需要支援吗？街上出现了许多兔子车，我需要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装甲消防车高迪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哈哈，兔子车搞破坏，快快把它抓起来，后进车一礼物，一张大网抓住你，抓到了。兔子车一二三，跳上跳下满街跑，消防车最无敌，拿到水花砰砰砰，打中了。受伤了别害怕，救护车最有办法，围着你飞呀飞，伤口统统消失了，完成救护。你们别得意，兔子车接着变。兔子车又变多了，大家加快速度，别管，看我的。兔子车真奇怪，长长耳朵跑得快，无人机空中飞，发现目标追追追，加油兔子车，鬼子侠藏进花丛不见了，救护车飞得高，轻轻松松全找到。兔子车数量多，跑来跑去还长过，这边追那边追，一起追击来包围，全部搞定，合作愉快。哼，讨厌的超级汽车，我还有更厉害的发明，你们等着啊。小心喷火车。大家好，我是消防车高迪。哇，现在我来给大家展示一下我是怎么灭火的，看好喽。好酷啊！遇到火灾，记得拨打火警电话来找我哦。消防车高迪好厉害呀！刚刚那点小火对他来说不算什么。是呀，就算是一辆着火的汽车，他也能轻松搞定。着火的汽车是那样的吗？小家伙们，我新发明的喷火车厉害吧？哈哈哈哈，喷火车啊，让整个城市都烧起来吧！哈哈哈哈！高迪，救救我们！发生了什么事？有辆喷火车在到处喷火。Ha ha ha ha!
乐嘟嘟、胖嘟嘟，你们受伤了。看来我需要支援。是高迪。贝勒湖，城市里出现一辆喷火车，我需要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。螺旋洒水车，呼噜噜。飞天救护车，安琪。装甲消防车，高迪。超级汽车出动。洒水车保护你，温度太高，我来降降温。大火大火，别想靠近，哦，现在安全了。啦啦啦啦，救护车帮助你，是谁受伤？是时候消灭喷火车了。哇呜哇呜，避开大火，不后退，向前冲，走狗。哗啦啦啦，挡住大火，勇往直前消灭它。交给我吧，瞄准目标，砰砰砰砰，加速喷出水炮弹，击中了。我的喷火车怎么变成这样了？别担心，我会把你修好的。可恶的超级汽车，你们给我等着！顽皮的碰碰车。天气真不错。妮娜姐姐，妮娜姐姐，我们终于见到你了。你们是谁啊？我们是你妈妈的爸爸的姐姐的儿子家的孩子。就是你的表弟了。我知道了，是小碰碰们。你们怎么来了？爸爸妈妈出远门了，他们说请你照顾我们。你没收到信吗？信？忘记看了。没关系，这是你们第一次出门，我先带你们去转转吧。好耶！妮娜观光团出发。公园马上就到了，可是我不想去公园，我想看大鲸鱼，我想看流星雨，我想玩捉迷藏。好主意，就玩捉迷藏。怎么了？我妈妈的爸爸的姐姐的儿子家的孩子不见了。谁？就是我的表弟碰碰小车们，他们那么弱小，那么无助，现在一定在街上饿着肚子流着眼。
眼泪，瑟瑟发抖吧。妮娜，你先别说了，我们得抓紧时间找到他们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。跳跳出租车，妮娜。超雷达警车，雷克。过界赛车，旋风。超级汽车出动。找一找，向右转弯，发现游戏结束了。轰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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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引擎加速向前跑，冲呀冲呀，挡住你们全部都停下。哎呦，好晕啊！你们不能在街上玩。要遵守交通规则。什么规则？我来告诉你们。别拥挤，别拥挤，路上危险不乱跑，注意安全，走在自己的车道，这就对了，交通规则要记牢，这样才是好宝宝。这个明白了吧？明白了。啊，可我们是碰碰车，不能碰碰好难受。嘿，我有个主意。雷克警长的主意真不错，果然还是游乐场最适合你们。好跑好跑好跑。沙滩演唱会。哦，怎么会这样？太可惜了。啦啦啦啦啦。发生什么事儿了？唉，大风吹坏了北极熊先生的舞台。北极熊先生，别太难过了，你可以找搅拌车瑞博帮忙，他一定能修好你的舞台。真的吗？嗯，他可是超级汽车哦。至于你的演唱会嘛，明天再开也行呀。来不及了。明天我就要走了，算了算了。什么？北极熊先生要走了？哦，他要离开贝勒小镇。好，不行，我不能让北极熊先生临走前留下遗憾。我要帮帮他，呼叫指挥中心。妮娜，找我们有什么事？啊，说起来真令人难过，北极熊先生真是太可怜了。妮娜，能不能说重点？啊，好的好的。北极熊先生明天就要离开贝勒小镇了，我想帮他修好舞台，举办演唱会。哦，明白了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。跳跳
者出租车，您呢？七彩搅拌车，瑞博。豪华公交车，巴斯。超级汽车，出动！嗨，妮娜，听说这里需要一个舞台。没错，时间非常紧迫。别担心，我可是魔术师，舞台说变就变。滚烫滚烫，转啊转啊转啊，刷嘟刷嘟，搅拌搅拌搅拌，水泥水泥，变啊变啊变啊，舞台舞台建好了建好了，不错吧？好像还少了点装饰。都在这里呢。星星星星，一串一串发光。花儿花儿，一朵一朵绽放。舞台变漂亮，我们都好喜欢。还没完成呢。座位座位，一个一个摆好。话筒音响，还有钢琴吉他。舞台搭建好，演唱会开始吧。我去找北极熊先生。我去把观众们带过来。加油！车门打开，快快坐进来，把所有观众全部都能装下，坐稳手扶好。哦，我们出发啦！车轮摊摊，向上跳一跳呀，四处看看，大明星你在哪找呀？找一找，哦，终于找到他。北极熊先生，演唱会就差你了。唱歌啦啦啦啦，跟我一起跳舞，感谢朋友们来我的演唱会。谢谢大家，谢谢超级汽车们。北极熊先生，明天你就要离开贝勒小镇了，我可真舍不得你。哦，哦，我只是去旅行，过几天就回来了。旅行？看来是我误会了。大战暴龙装甲车！哇，是我最喜欢的电影！哦，是什么？暴龙装甲车！嗷！哇，看起来好酷啊！哎，别磨蹭了，我们还有很多工作要做呢。来了来了，酷宝，让我再看五分钟，要不三分钟也行啊。暴龙装甲车，嘿嘿，我有一个好主意。暴龙装甲车，哦，酷宝。对不起，阿力。酷宝，你得专心点，我们今天必须建好这座大楼。我知道了。怎么回事？小心！是暴龙装甲车！酷宝，快跑呀！电影里的暴龙装甲车怎么会出现在这儿？情况不对劲，赶紧呼叫指挥中心。阿力、酷宝还有瑞博，你们怎么了？暴龙装甲车从电影里跑出来了，它推倒了我们的大楼。啊，这怎么可能？不好，城市有危险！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。变身大力神吊车，大力铁臂挖掘机，酷宝七彩搅拌车，
瑞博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双手比哐哐哐，把石头挑起来。大铲子咔嚓嚓，救援全靠它。大家别害怕，快去安全的地方，我们来帮忙。不许你伤害大家！大口子甩呀甩，紧紧地抓住你。一二三，上后拉，哎呦，头破了。水泥变变变，高高墙壁困住你，站住别想逃。糟糕！大铲子挖呀挖，挖出个大洞洞，等着你快靠近，快速掉进去。滚筒转呀转，水泥哗啦啦，变成雕像吧。哈哈，成功了！快开始修建大楼吧。我掘起挖呀挖，大吊车搬呀搬，跳翻车转呀转，工作开始啦，加速来建造，一层层越来越高，大楼建好啦。哇哦，大楼比之前的更好更高了。说起来，这东西到底从哪儿来的？哼，你以为我又失败了吗？不，我还准备了升级版。怎么回事？给我停下！快停下！雪山救援。哟呵，看我的！哇哇！皮皮，慢一点，你滑得太快了。快来追我吧！啊！救命啊！啊，皮皮小心！皮皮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皮皮，你的样子好搞笑呀。我们继续滑雪吧。不好了，皮皮，是雪崩。快跑呀！救命！这儿发生了什么事？哦，是雪山发生了崩塌。雪山距离小镇很远，应该没有危险。今天早上皮皮还约我去滑雪呢，幸好我没去。不好，皮皮有危险！召唤超级汽车！雷达警车，铁臂挖掘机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咦，怎么找不到皮皮呀？是不是被埋在雪下面了呀？我们必须尽快找到皮皮，交给我们吧！雷达启动，开始挖掘。雪山在崩塌，白茫茫的看不见，大雪哗哗下，怎么办？第五，我来啦！
搜救行动交给我，雷达雷达滴滴响，发现了，哐哐哐哐我来啦，挖掘任务交给我，挖呀挖呀向下挖，哈，找到了。皮皮，你没事吧？不见了！快去救阿布！快乐！都吃完了，那就再去买一点吧。这个门怎么变窄了？哎呀，这下怎么办啊？白老虎、开心虎，你们快过来！我被卡住了，开心虎，我们快帮帮皮皮吧。一、二，太重了！皮皮。过度肥胖会影响你的健康。怪不得我总是觉得不太舒服。看来你需要一个完美的健身计划。召唤超级汽车。出租车，梦幻美食车，超级汽车出动，健康运动，健康饮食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。我想吃蜂蜜蛋糕和巧克力汉堡包甜甜圈还有冰淇淋，美味的零食在哪里？全掉进我的嘴里。你看我圆圆胖胖的大肚皮，跑几步就会没力气。别难过。
啦啦啦啦啦啦啦，这扇门再也卡不住我了。哟吼！哦耶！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，气球满天飞。卖气球了，卖气球了，卖气球了！哇，好漂亮的气球，我想要买一个。你想要哪一个呢？哇，这个红色的我喜欢。那给你。我又觉得绿色的好像更不错。好吧。我好像更喜欢粉色的。哎呦，我先去上个厕所。来，气球给你，你自己慢慢选。哎呦，哇，要哪个好呢？我得好好选一选。哎呀，怎么飞上天了？阿布，小心！救命啊！皮皮，阿布，你们没事吧？没事。你们没事，我的气球有事。别担心，猴子老板，我们能帮你把气球都拿回来。召唤超级汽车。出租车，飞天救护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天哪，这么多。没关系，对我来说小意思。哦，那就比一比，看谁能找到更多的气球。来吧。大大车轮盘啊盘，出租车呀跳得高，满天气球飘呀飘，一个两个抓住了。气球挂在树上，看我跳得更高，风儿吹来气球飞，越飞越高，抓不到。哎，好生气呀。换我来。张开翅膀飞，救护车呀飞得高，满天气球飘呀飘，我全部都能抓到。气球飞上云端，我能把它找到，风儿吹来气球跑，左边右边到处飞。气球太不听话了，看来我们需要合作。你说的没错。摩天轮上有气球，出租车呀跳呀跳，抓到啦！小鸟抓着气球飞，救护车呀追呀追，抓到啦！剩下的气球在哪里？在这里！气球飞到湖面上，气球飞到大路上，气球飞到街道上。老板，还给你。多亏了超级汽车，气球都找回来了。太感谢你们了。大家要抓紧，别让气球再飞了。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。陨石袭击，
我听说这次的流星雨是100年才出现一次的哦。真的好期待呀。根据我的调查，贝勒森林就是最好的观测点。那我们快点走吧。快点。到了到了，就是这。我来搭帐篷。我们来准备食物。我来组装望远镜。皮皮小心。流星雨观察小队准备 go。 看见流星雨时一定要记得许愿哦。哥哥，这个是什么？不好，是一颗着火的超大陨石。超大？有这么大吗？根据计算，比一栋房子还大。让我看看这颗陨石要飞到哪里去呢？是贝勒森林。贝勒森林有危险，是时候召唤超级汽车了。铁臂挖掘机，装甲消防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是来看流星雨的吗？看什么流星雨啊！快跑，你们有危险。没错，有一颗带火的超大陨石正朝这边飞来。没时间了，大家快走吧。我不信，一定是你们搞错了。我们还要许愿呢。真的有大火球。大家往这边跑。好陨石好像一颗大火球，好可怕。小心，森林现在有危险。怎么办？别担心，超级汽车来帮忙，随时准备好战斗，守护森林的安全。挖掘机大大铲子，举石头，瞄准目标甩出去，要用力，飞呀飞，大大石头击碎你，一个接一个发射，陨石打不坏。看我的，消防车，灭火救援最无敌，最无敌，超目标，水枪大炮准备好，准备好，砰砰砰，大大水球熄灭你。一个接一个发射，哎呀，大火灭不掉。怎么办？陨石越来越近了。我们再试一次吧。我们一起上。加速度，石头旋转飞出去，好快啊！加能量，水球变大喷出去，好强啊！大陨石轰隆轰隆被击碎，变成小小的火球。哗啦哗啦被熄灭，我们成功了。太好了，贝勒森林安全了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外星人入侵。球是我们的啦！外星人来啦！快逃命啊！
球需要我们来守护。召唤超级汽车！极速快车！神奇的搅拌车！超级汽车出动！看我的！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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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要摧毁一切！看我的！可恶的外星人！让我来引开他们！做好准备，开启轰轰轰轰，加大油门，马达声隆隆隆，一圈一圈加速漂移，让你脑袋嗡嗡嗡，转动滚筒，加大声轰轰轰。神奇魔术，超级变变变，让热水你慢慢变硬，帮助你们变像他。没那么容易。超级汽车再次出动，极速赛车，信心满满，跟我一起呐喊，加油！车轮转转，跨过障碍，勇敢享受飞起来。搅拌车呀，也来帮忙，转头滚头变变变变变变，顺利顺利，哗啦啦啦，守护地球，勇往直前，成功！超级汽车并肩战斗，天使救护车，草莓味，芒果味。好吃！哎呀，我的肚子！克西虎，快来！是皮皮，他怎么了？好疼啊，肚子好疼啊！快救救我！皮皮，坚持住，我们马上到。救护车出动，谁来了跑得快，是救护车快让开，左边的车让让轰轰轰，右边的车让让轰轰轰，救护车去哪里，去救人十分着急，左边的车让让轰，车让让嗡嗡嗡，生病受伤不怕不怕，天使救护车马上到达。哎呀，好痛呀！皮皮，我们来了！好心脏闪着耀眼的光芒，警笛声嗡嗡响，救护车争分夺秒向前跑。送急救室。哦，幸好及时赶到。哦，别担心，超级救护车来了。谁来了跑得快，是救护车快让开，左边的车让让嗡嗡嗡，右边的车让让嗡。十分着急，左边的车让让嗡嗡嗡，右边的车让让嗡嗡嗡，生病受伤不怕不怕，天使救护车马上到达。到了，报警灯闪着耀眼的光芒，警笛声救护车，谢谢你，你就是我们的天使。看
到你们恢复健康，我很高兴。你喜欢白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下它吧！超级救护车，梦幻派对。哎呀，太慢了。是啊，好着急呀！梦幻派对马上就要开始啦。前面到底怎么回事呀？让我来看看。哦，原来是前方堵车了。堵车？这下可怎么办？我们要迟到了。别担心，别担心，我们找超级汽车帮忙，一定能解决问题的。正义的警车，百变美食车。那事先交给你吧。超级汽车出动。警车滴滴呜啦了，交通需要我指挥。喇叭速度实在太吵，有序排队把障碍绕。哎呀，别急，大家保持安静。左边汽车暂停暂停，右边汽车同行同行，道路顺畅好开心，顺利通过。欢迎来到我们的梦幻派对，百变美食车来呀，神秘惊喜准备好，跟我一起旋转跳跳，面包糖果草莓蛋糕，太好吃了。大家闭上眼睛，哇哦，空气充满香香味道，熊装披萨牛肉汉堡，你们会好好笑。闪耀，因为有你，世界美好。超级汽车唱唱跳跳，快递快递充满欢笑，美食车要百变奇妙。因为有你，肚子大饱。超级汽车唱唱跳跳，快乐的梦幻派对，跟着我们一起跳。汽车并肩战斗，可怕的大风。哇，我们的风筝飞得好高啊！它还能飞得更高哦。怎么回事啊？不好，刮大风了！快跑啊！别跑，是时候召唤超级汽车了。无畏的消防车，慢吞吞的洒水车。洒水车爷爷，今天可别太慢了。没问题。超级汽车出动。消防车，消防车，拉响警报哇呜哇呜，大风来了有危险，大家需要我，救我来了。在高高的地方轻轻抓牢，别害怕，云梯准备 OK 慢慢滑下，成功落地，完成救援。洒水车，洒水车，打开水枪哗啦哗啦，大风过后藏又乱，
大家需要我，救我！来了，马路马路洗干净，小狗小草换新衣，水箱加满。OK OK， 快快冲洗，空气好清新。嘿，变干净了。消防车哇呜哇呜，云梯云梯高高大。嗯，超级汽车，谢谢你，帮助大家的爱人。水车哗啦啦啦，水枪水枪哒哒哒，超级汽车谢谢你，城市美丽的家里。哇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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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哗啦啦啦啦啦啦啦，遇到大风别怕别怕，我们有办法。超级汽车并肩战斗。